足球场上，国中选手们大脚一踢，快节奏传球抢攻得分，刺激又过瘾。但一阵风吹来，足球场上立刻烟雾弥漫，球员们头低低，大气都不敢喘一下，就怕嘴里吃进大把黄土。甚至有球员只要一踢球，钉鞋往后一蹬，再往前用力踢球，这可不是少林足球特效，刮起的烟尘，球员眯眼不断咳嗽。因为就是吸进去，喉咙就会很干燥，然后就很想咳嗽，然后呢就一直咳嗽，就很容易造成缺氧，就视野不好嘛。足球沙漠啊，他们现在就像是在沙漠里面在踢球啊，这个场地太差了，当然会担心小孩子在上面会受伤嘛，对健康来说也是不好。五人制足球在台南举办国中锦标赛，但是没有室内场地，室外环境又太差。主办单位一看到媒体来采访，立刻洒水亡羊补牢。如果你要有草，其实冬天也没关系，水足够也是有草。啊，你现在又限水，没有啦，这个从以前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台南的条件环境就是这样子啊。市政府他们就不重视。家长也反驳，隔壁的嘉义县、高雄市都有多个室内足球场，偏偏台南只有一个市立足球场，而且还在整修中，逼得孩子像在沙漠中踢球，影响表现也伤害健康。记者赖关张、王书宏台南报道。可是会让免疫力低下、代谢不平衡、皮肤状况变差。旺旺推出的梦梦水就是要解决大家烦恼的好帮手，白桃风味酸甜好喝。也欢迎大家扫左下方 QR code 或是上快点购网站订购